你这闺蜜有个坏习惯，一定要靠这么近，她才吃得很舒服。我看她吃哦，她就不吃了，然后就会在我这边一直蹭啊，一直蹭，一直蹭。好，真的是要看着她吃，然后她才会吃得很香这样子。她来干嘛？不要撒娇，不要撒娇。不要撒娇，快吃，快吃！哎，我已经靠了那么近了，哎，哎呦！每天晚上我就要这样盯着他吃饭。我一定要这样子靠很近，然后看着他吃，他才会吃得津津有味。